2022年冬季测试啊，地点在内蒙大兴安岭的西坡啊，比漠河还要冷的地方，中国最冷的地方，零下30多度。这次又是大手笔，60多台车，有新能源纯，有新能源纯电动车辆，有插电混动的车辆，还有燃油车辆，宝马、奥迪都去了。那宝马 X5、奥迪 Q7 都是百万级的，测试的内容也非常的丰富。比如说续航、油耗、零百加速、0到300米的加速度、爬坡能力、5万根钢管搭了个大陡坡，还有车放了一个晚上24小时之后开空调测试一下，燃油车热空调快还是电车的空调热得快。综合数字啊，我觉得插电混动的车辆肯定是排第一的，它又有燃油车的优点，续航没有焦虑，又有电车的优点，开空调还是电车来得快，15分钟之后电空调热泵空调就起来了，你靠发动机的发动机还没热起来，因为像很多新能源电车都是远程可以把车辆热起来的。车辆续航，3元锂电池，车辆的续航排名第一的，或者说整体磷酸铁锂不亚于3元锂电池啊，第一名的还是磷酸铁锂电池的，充电速度也是磷酸铁锂电池快。比亚迪海豹、比亚迪汉都是充电和续航这方面都是很优秀的，比能耗肯定是插电混动最省。为什么？比亚迪秦 5.7 升百公里，比亚迪唐 DMP 我这台车 8.1 升百公里，在零下30度的环境下，这个油耗3吨的车子，那每台车懂车帝都是给换雪地胎的啊，标准都是尽可能相同的规格型号的，基本上尽可能做到公平。那车辆的三电系统通过这样的冬季大考就很明显，充电啊放电的速度，还有零百加速，从零跑到300米就能够达到143公里时速，那就是这台唐 DMP。 所以不要再说什么极速跑不到140、150，只要跑300米的距离，在雪地上面就能够跑到时速140多公里了，完全够用了。刹车成绩，雪地里面从时速100刹到刹停80多米，是不是不够好啊？那更差的像特斯拉这种或者其他的一个品牌，都是刹车到100多米、110多米，那个才叫刹不住。雪地零下30度的冰雪路况，从时速100刹到80米能够刹停就不错了。当然是雪地胎最大的一个陡坡，成绩最低的15米爬了15米就上不去了，中等的就是28米啊、29米啊，跨区四驱啊，奥迪的 Q7 啊，宝马的 X5 啊，成绩29米。那成绩超过30米的排第一名的比亚迪唐 DMP 35米，没有对手，没有质疑，没有其他的车辆能跑到31米以上的。这个是考验你综合的能力的，动力、四驱各方面的能力的。比亚迪唐的车重摆在这儿，比其他的车不轻的，2.8 吨、2.9 吨的车重啊，能够上35米的高度。各方面的成绩都出来了，大家都可以去均衡对比一下。其实一台车辆上市之前，它是去这些地方都要去做一些测试的，这有测试场地的，本身就是车辆上市也是要做测试的。然后车辆的一个成熟度，在冬季的严寒考验下，哪些部件会出问题的，那车辆也是需要更换这些部件的特殊的一个制造工艺的。说到最后，大家肯定会有说充值的啊，有说什么的，都没关系，你把你的车开上，也到那个地方去测试一下，去对比一下，是骡子是马拉出来溜溜嘛，比加速度，比油耗，比爬坡能力，比四驱的能力，比刹车的能力，各方面都可以比嘛，综合性能都来 PK 一下嘛，咱们不用靠键盘，拿实车来测试。胡子哥是怕冷，暂时没有，今年没有这个打算，今年是打算这台车拉一个房车，加起来就超过 4.5 吨可能去南方去，我们拉了车去爬坡怎么样，我去测试这个啊，测试拖挂房车，这个冰天雪地的事情由北方的朋友、东北的朋友来测试，等我把这个双轴的拖挂房车测试完了，可能有机会我也要带房车到东北去测试。好，谢谢大家关注。